大家好，我是黑猫，今天呢为大家带来的是关于追击的中阶段教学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这次教学先说一说这些爱好者们都很关心的一种技巧——散追。在我们心里要有一个大概的准心，用这个不存在的准心来瞄准敌人，在按下右键后马上按下左键。这点和 CC 不同，歇息在按下右键的同时按下左键，但 MAT 里由于有延迟的问题，所以这里存在着一个时间差。这个时间差大约为多少呢？本人的延迟在40至60之间，所以时间差大约为 0.2至0.3 秒，这个还得看大家的延迟，延迟越高时间差就越大，所以我建议延迟在80以上的朋友就不要尝试闪追了，因为延迟越高，开镜速度越慢，闪追的命中率就越低，甚至还会出现最近还没有完全打开的情况下就已经被杀了。在游戏里有很多大家忽略的追击站点，例如这个，好了，画面先暂停一下。作为一个好的追击站点，应该有哪几个优势呢？一，暴露自己身体的范围比较小，而且敌人容易忽略。二，能让狙击手控制的范围比较大。三，还需要一个方便的逃跑线路。作为一个聪明的狙击手，我们应该要利用好这些位置，达到最好的狙击效果。好的，画面先暂停一下。这个点是我很喜欢的一个追击点，利用这个门缝可以很容易的看清楚敌人，而且敌人在短时间之内很难发现我的位置。这个点就更不用说了吧，绝对是追击手们的最爱哦。一个懂得利用追击点的追击手，足以扭转整个局面。其实以上的追击点都是拿给大家作为参考之用的。一个优秀的追击手应该懂得利用身边任何一个地形，还有很多优秀的追击站点等着你和我的发掘哦，希望大家可以多点去发现、留意和利用这些追击站点。卡点追作为最基本的追击技巧之一，无论是新手高手其实都很需要它。卡追没有任何华丽的技巧可言，而且只能慢慢的一步一步练习出来，但其实很多的追击技巧都是由它慢慢演化出来的，所以我们练习好它绝对没有错。只有把最基本的东西练习到最好的地步，才能运用出更加高级的技巧，绝对没有任何一步登天的说法哦。大家有时候是不是会很头痛于在 A 大道的追击手呢？看我以下这个办法能不能帮到你。看不清楚，那我们再重复一遍，画面暂停。先躲在箱子背后，利用跳舞观察好敌人的位置，然后蹲着慢慢走过去，开镜，瞄准好敌人的位置，出去的时候马上开枪， OK 了。